杨氏二十四式简化太极拳起势。左右野马分鬃，白鹤亮翅，左右搂膝傲步，大脚子，南雀尾，右南雀尾，三边云手，三边高看马，中间左下士独立，右下士独立，左右穿梭，海底针展空力，转身把脑袋，无风自闭，十字手，收拾。